二姐，哎，我拄好想要找你开讲，你就来啊。对啦，你想要啉什么饮料，我调你。免，无用，迄个遮济。哦。既然哦，你拄好想要找我开讲，那我问你，你甲 David 拍算啥物时要结婚啊？结婚的代志顺其自然啊。啊，颠倒是有另外一件代志，我真想要斗相共，啊，毋过是啥物代志啊？你嘛知影 ，Angela 去邮包上班，毋是讲真顺利，所以你想要去拥抱上班，甲 Angela 斗相共？你真正给我摇着。其实永成哥伊无当面甲我讲，伊是透过 David 问我讲敢有兴趣。毋过，你敢是因为你的病咧丢丢？二姐，你哪会知？哦，我永远袂记啊！你是咱四个姊妹仔内底吼，嘛是上好的。所以二姐，你认为我敢应该爱接受？假使你若是有兴趣，而且你认为家己做会到，你就放手去做啊。既然哦 ，David 来问你，这嘛表示哦，伊一定认为哦你无问题，你要对家己较有信心呢。好啦，我会好好考虑看卖。是讲永成哥除了烦恼 Angela 的代志以外，伊嘛真烦恼勇气。静静哦，伊搁找 David 啉酒吐苦水。永成哥哦，真正对勇气的代志足烦恼的呢，因为伊嘛来找我问过。我是感觉真奇怪。既然伊遮尔烦恼勇气，伊哪会真正打电话给大姐问我清楚就好啊？就是讲啊，是讲我这2天敲大姐，大姐拢无接呢。我嘛是敲的电话拢敲袂通呢。我去敲看下。哎呀，大姐若真正有啥物代志，就应该讲我清楚，安尼阮妈哦，互人搁较烦恼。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，嘟声后开始计费。搁是语音信箱哦。敢问勇气真正有啥物状况啊？安娜，陪我转来是毋是感觉足无聊的？啊，若做换做是假小，安尼心情无共款对无？无这个代志啦，马甲小小共款重要。我甲你讲算笑的啦，我都看你心情无好啊，常常创伫你的啦。无啦，都今仔日看到爸对你大细声，感觉伊无应该安尼，还蛮受委屈。原来是安尼哦！哎哟，迄是恁爸母唔对的啦。你嘛知恁爸这个人做白目的，让人家又好气又好笑。你唔通放伫心肝内呢？话袂安尼讲啊，爸比谁搁较了解你，迄个时阵已经无相信误会你，迄搁较无应该啊。恁莫看恁爸哦，遮尔巧啦，伊已经有会数啊啦，所以头壳哦有啥会转袂过来啦，莫甲伊计较啦。马甲真正无要紧，莫免搁决定。你安尼讲啊？你唔通为着我对恁爸无谅解呢，要破坏恁爸仔的感情啦。我嘛无希望安尼，不过自从我知影你甲爸过去以后，我就一直感觉伊对不起你，伊真亏欠你。亲像伊今仔日对你大细声，我就搁较无法度接受，伊袂安尼做。无人愿意做唔对代志，伊只是甲代志做唔对。你安尼想哦，妈妈感觉足欢喜的。我甲你讲遐个话哦，迄是真心的。我一点仔都无感觉委屈，嘛袂感觉勉强。你看，我讲是迄种会当委屈家己的人。嘛，确实毋是迄款人。是啊，恁爸爸若敢真正惹着我，我甲你保证哦，迄到时阵受着委屈的是伊，毋是我哦。我若真正无放伫心内，
我就放心啊。你相信我啦，啊，过去的代志都已经过去啊，嘛别伤着我啦。如果没有放下过去，怎么影响未来？我话到即嘛，我的人生已经足满足的啦，啊，不过敢若剩一件代志无满足。什么代志？我希望你会当结婚，安尼就会当弥补我一直无法度有一个完整家庭的遗憾。妈，歹势。哎呦，那甲我歹势啦！应该歹势的人是我才对啊！啊，都想袂到，我一直要对付江宏杰啦，啊，甲你的婚期拢一直延，一直延，阮就是演了过头啊啦！至少这招效果袂歹啊！江宏杰真正认为咱起内乱，互咱骗到日两世，那安尼咱用趁这个机会，就利用犯罪证据。无唔对啊，所以你也甲家属顾好安，莫互伊走去呢。迄厝内底哦，要有一个查某人顾家，才会平安。你看安啊，下骹有一个女字。妈，你这句话真有道理。若是家属想要反悔，无想要嫁互我就甲妈这句话讲互伊听。啊，等江宏杰代志若是解决哦，你马上结婚。哇妈，你那比阮更较着紧啊！当然啦，恁爸爸已经结第二届啊呢，你还袂结婚哦？输人无输阵，输阵就歹看面。二姐讲大姐真坚强，其实两个拢同款，拢嘛真爱赌强。我真正唔知影天公伯啊，是安怎要一直考验二姐，互伊的感情路行到遐尔啊坎坷。袂歹嘛，欢迎真紧，不愧是警界第一把交椅。你是安怎死警啊？你搁较讲，你是安怎转来厝的？一句话拢无讲，甲伊一个人偷偷啊坐咧啊？是好无？我是看你想代志想到这认真的，我就想讲坐伫边仔定定咧陪你欣赏你啊。欣赏我？你毋知影，你认真咧想代志的时阵，真正足水的。你莫叫是大部人就甲伊骹来手来，我偏偏就是纯情派，坐伫边仔定定咧看你，欣赏你这蕊小兰花，我就满足啊。坐甲过来啊！遵命，老婆大人。怎么了？我想，只是想要甲你讲，有你真好。我有你伫咧身躯边，嘛感觉足好诶。张伟凯，多谢你爱我。我从来无亲像即马同款，感觉你对我遮尔重要。就亲像我真正受过的伤，拢有价值。因为我无互感情的创伤打败，我无放弃我家己，我才会当拄着你。小兰花，你今仔日哪会向我讲这个，害我足感动诶。男儿有泪不轻弹。
哇，你是在受啥？那有用老皮会啊？我嘛唔知为啥会安尼啊，我就听到你讲，我对你来讲真重要，突变安尼啊。我无受到啥，我很救抓。唔免啦，就做就爽的呢。我看你这火气伤大哦，看到我的火气遐大，佮讲你无在受啥？拢饱害啦！讲什么热天水果大出，买一大堆互我食，我才会火气这么大。真正不是放的哦。安尼我要先慢慢。你慢来，你慢过来。伊的某甲我讲，讲伊昨嘛着张宏杰的动态，所以今仔日较晚转来，等到即马就拢无消息啦。唉，这个俊男哦，搁来啊！大概有啥物消息哦，拢有事先跟咱讨论，啊，拢来匆匆忙忙家己行动，啊，万一拄到危险是要安怎？歹势，你一直甲我缀条是要创啥？啥物对你啊？我是在头前因为生死啊！我是直播主，今日来就是要访问伊。你要去访问伊去啊，紧去啊！你毋是讲我歹去？你喊你爱缀伫我的后壁，我就互你先去啊，去啊！啥？哦，我随过。安尼啊，向家电来啊？做人有消息啊，咱即摆紧过去啦。这一定是误会啦，无可能，最人不可能做这款代志啊！